Fenty Beauty 的产品都非常上色，不到这里，这是可以拿来涂身体跟涂手的一个亮亮的这样子，因为新年嘛，就喜欢亮亮、金金、红红这样子，所以这个可以拿来涂脸啊、身体都可以。这个看起来超美，它是带红带橘的这个 Fenty Beauty 的，这是它的 like lip gloss 这样子，然后它颜色是比较红 orange 这样子的哦，好香哦，哇这很香，好像糖果这样，它是有那个，哦它这个红哦，带一点金，它里面全部都是金粉来的，原来。对，在这里可以看得很清楚了，你看，超多金粉的，天啊，这个好漂亮啊！这个是，对，它是 lip gloss， 然后它是07号，还有这个 PC Beauty 的，我以前就关注他们的这个 brand， 然后后来就有机会合作，超开心。它整个系列呢都是柠檬的，就是抗氧化跟美白的系列。哦，我最近就是一直在研究这种抗氧化啊、抗老化啊这种东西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反正就是最近在读这个呢。大家你们知道我看到这个就会疯掉了，油，你们知道我就是非常喜欢涂油在脸上的时候，我很期待出来这个，而且它这个是三层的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好特别啊！今晚要试试看。然后呢，它这个是黑眼圈的，很多宝宝应该会很喜欢。然后它这个呢是有抗氧化效果的这个护唇膏，就嘴巴其实也需要保养的，所以大家也不要忘记要涂 lip balm。然后这个是大家最爱的spot corrector， 就是美白淡疤的一个这个 serum 这样子 ，yes。
crowd.